本周三是2014年的最后一天，而在这个辞旧迎新的日子里，广东富华工程机械制造公司的数十名工人却无法与家人共度新年。当天上午9点半，该公司厂房发生爆炸，随即冒起黑烟，一厂房屋顶被掀翻，大片玻璃被震烂，造成至少17人死亡，33人受伤。根据顺德区新闻办下午4点发布的通报，该公司盘点停产，在车间清洗过程中发生气体爆燃事故。33名伤者中，3人有生命危险，16人重伤，其余14人为中轻度伤。与涉事工厂相隔一条马路的一家公司职员周三告诉本台：“我当时都在工作，我们这里的门都啪啪响了2声。”距离事发地约5公里的刘先生则向本台表示，他当时也听到了爆炸声。事故发生后，多辆警车及消防车赶赴现场救援，并一度封锁了通往工厂的多条道路。您当时有没有听到这个爆炸的声响呢？听到了。当时听到的这个声音有多响？我听到好像放鞭炮一样的，都有2声3声左右吧。我听到个爆炸，然后就那个警车、那消防车就响了。当时您看到的这个情况是怎么样的呢？我没有过去看啊，因为他现在都过这警车过去封了几条路了，你看都看不到了。本台记者转而致电富华工程机械公司了解情况，对方称不太清楚。想问一下，你们这个工厂发生气体爆炸？我也不太清楚，不好意思啊。您是这个工厂的，为什么会不太清楚呢？我们在办公室不太清楚，好吗？根据公司网站介绍，富华公司隶属的广东富华机械集团创办于1997年，是一家集公路用车底盘零部件研发、制造与销售为一体的跨国集团公司。2007年至今，富华公司生产的挂车车轴产量和销量一直稳居全球第一，也是目前全球唯一有能力同时生产挂车桥、卡车前后桥、工程桥的专业车桥生产企业。今年8月2日，苏州昆山中融金属制品有限公司发生粉尘爆炸事故，造成146人死亡，多人受伤。不到半年时间，中国再发生工厂爆炸导致多人死伤的事故，也引发舆论关注。不少人在网上呼吁政府及工厂把好安全生产的关。